晦气啊，寻什么宝啊，就弄得自己一身遭罪。衣服都湿透了，好冷。借宝地暂避一时，世事无奈，多有打扰，勿怪勿怪啊。我齐家向来与人为善，未做过伤天害理之事，可至今未得子嗣，求山神保佑我早日得子，以吉祥祸。婴儿的哭声。真的是个婴儿，可是这山神庙怎么会有婴儿呢？难道山神你显灵了？我不是山神，只是一只鬼，普通人根本就看不见我，但是这个小家伙居然……谢谢，谢谢山神老爷，我老齐家终于天定了。我眼的颜色变了，难道是……好香啊！吃老鬼，你藏了什么东西这么香？瞧我看见了什么？七八刀！如此纯净的灵魂，一定很美味。住手！怎么，屈老鬼，你有意见？上天有好生之德，你不能……好生之德，你当了500年的鬼，当傻了吧？滚一边去，别影响老子心情。不识抬举，生前是个落地秀才，死后也是个窝囊废，一天到晚只会窝在这个破庙。你以为这破泥像能保护你？哈哈哈哈，太可笑了！不要！啊，这一定是转世的灵童！我叫你住手！你找死！圣贤曰：“君子有所为，有所不为。”哟，做了500年的缩头乌龟，现在突然变硬气了。既然你要找死，那我就成全你。什么？不，不可能！不！啊！饶命！突然睡着了，我记得好像山神显灵来着。对了，婴儿啊，在这儿啊。小家伙睡得真香啊。咱马上回家，母亲要是知道山神显灵，肯定很高兴。小家伙，接下来是福是祸就看你造化了。在下齐怀义，从小和爹娘还有奶奶在这齐家村过着平平淡淡的日子，但我有一个隐藏多年的大秘密，那就是其实我可以……谁打我？
先生。其实我可以看到鬼魂。练字讲究的是心无旁骛，你这也叫写字？画的什么鬼玩意儿？先生虽是人间一鬼，但怎么能将自己说成是玩意儿呢？还跟为师贫嘴？昨日让你课后习记九州志，想来也是耳旁风了。先生所主，岂敢忘？我们今日所处的九州大陆，是因为很久之前元帝统一大陆后，将其分为九州而得名。其中东极州和西渊州因环境恶劣，不适宜居住，故此为荒凉之地。后来元帝得道飞升，九州陷入了七国之乱，战火蔓延整个大陆，一时间尸横遍野，生灵涂炭。这时一个叫通天门的修真门派介入，声称得元帝仙谕，要求各国平息战火，否则杀无赦。通天门的强势让九州大陆重获和平，而七国也只剩下五国传承至今。我们如今所处的国家是位于九州中部地区的中陵国。嗯，不错不错，你小子过目不忘，大好天赋就该好好用在该用的地方才对。先生，学生一直疑惑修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？怀疑啊，这个世界还有很多神奇的地方，为师也不懂。修仙这等虚无缥缈之事，且等以后你有机缘再说吧。而今你还得以学业为重。将来呀，这小子定是去找木子婉那丫头了。滚出戚家村！对，滚出去！再不滚，我们就揍你！凭什么赶我走？我就是戚家村的人。戚家村的人眼睛都是黑色的，而你不是。你不滚，我们就揍到你滚为止。哼！们太过分了。齐怀义，又是你？你们俩还真是秤不离土啊。你们如此欺压梁山，相交怨里交的道理你们都忘得一干二净了吗？快道歉。去你的吧，你以为你是院里的教习吗？对我们说教。怀义哥哥，你没事吧？子婉妹妹站我身后，没事的。既然你们先动手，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子婉妹妹，看到没，对这种欺软怕硬的懦夫就该强硬以对，不然他们以为你会怕他们。给我上！揍丫的！偷袭算什么英雄好汉？这大脸啊！有本事单挑！就算什么本事？你没事吗？服不服？来啊！你们就这点本事？这家伙！揍他！别打了！求你们了，累死我了，我不行了。这小子太耐揍了，没力气了。再来啊，我还没倒下呢。懦夫，看我把他们赶跑了。子婉妹妹，怎么了？你伤到了吗？刚才差点没忍住出手，如今小孩打架都这么狠吗？哎呦，这鼻青脸肿的，看着都疼。疼啊！子婉妹妹，你能不能轻点啊？子婉妹妹，以后你碰到他们，可不能像我这样，你打不过就跑，不丢人。打不过是实力问题，打不打却是态度问题，明白吗？知道啦。我被打成这样你居然还笑，我这模样是不是很可笑啊？在我心中，怀疑哥哥这副模样比所有人都帅气。怀疑哥哥，
你的脸怎么这么红啊？没有，那是疼的，气血上涌。对，气血上涌。放了我！紫薇妹妹，你怎么了？先生，紫婉妹妹这是怎么了？这看起来像是中邪了。中邪？紫婉，怀疑这丫头的状况，为师也搞不懂，想救无能为力。大夫，我女儿得了什么病啊？她身体一点问题都没有，反而像是中邪了。中邪？我只能暂时让她昏睡过去，但是控制不了多久。你们呢，还是尽快找大巫啊，或者是修士啊，来看看吧。这一时间去哪儿找大巫和修士啊？哎呀，前两日啊，我在族长家里见到祝大巫了。啊，族长说请祝大巫来在鸡鸣山为齐家村祈福啊，或许你明日可以去问问族长。鸡鸣山，祝大巫。紫婉妹妹，坚持住，我一定给你把大巫请来。请让让，赶时间呢。哇，见鬼了，居然有人能看到我们。气死人了。哦，鸡鸣山？难道祝大巫在祈福？小巫师，刚才只是警告，知趣的赶紧退开，否则别怪我不留情面。你也不过是没化形的小妖而已，大言不惭。徒儿们，上吧。上。飞灵螳螂兽的本事，你们俩兄弟连一成都发挥不出来。还敢妄言斩妖除魔？不知天高地厚啊！灵，祝融美是吧？你可以去死了，出来吧，别藏了，让我看看小巫师还藏了什么厉害的后手。被发现了。凡人。有意思。你能不能别杀祝大巫？我还得请他救救紫婉妹妹。哎呀，小家伙挺逗啊，你难道不该担心一下自己的处境吗？凡人，我愿用我的命换祝大巫的命。我欣赏你的天真，我可以不杀你，但你最好也别妨碍我，否则但是祝大巫他。哼，你想死吗？那我成全你。齐教邪，你怎么了？纸包？什么？是你？可惜，大巫，你小子，
也很不错。快走吧，我尽量拖住他。你之前是故意中我的魅惑？将计就计吧。这一出苦肉计应该是你最后的底牌了吧。既然弄不死我，那就轮到我弄死你了。小子快走。你们谁都跑不了。咦，神仙，这是符箓。四位妖狐就这样轻易地被制住，这修为深不可测。小鬼，你叫什么名字？问我吗？回神仙爷爷，小子姓齐名怀义，齐家村人士。神仙爷爷，老道可不是神仙，只是以茅山道士，道号天启。什么？前辈就是茅山派的天启道长？茅山派天启道长？茅山派启字辈硕果仅存的大长老，号称符箓第一高手。你小子不是修行中人，不知道长大名，也在情理之中。晚辈白无一脉祝荣美拜见道长，多谢道长出手相救。狐妖已被我擒住，怀疑小子，你说该怎么处置这狐妖？我处置？道长，您这是……你刚才差点命丧其手，现在他的生死便由你决定。道长难道在考验这小子？这酒耐人寻味。看来徒儿受伤颇重，已无法维持狼刀状态。大巫，听闻你们是撞见这狐妖魅惑齐教习才出手捉妖的？不错。但这狐妖却否认，这其中是不是存在什么误会呢？狐妖向来狡诈，其言语岂可轻信？还请道长爷爷放开这狐妖，想必有道长爷爷在此，这狐妖并不敢信口雌黄，我不能错杀无辜。妖魔鬼怪都不是什么好东西，宁杀错勿放过。不，小子时常受恩师教诲，好坏不由种类区分，而由品行决定。人世间坏人行凶恶之事不胜枚举，妖魔鬼怪也不乏施恩行善之辈。好，那就先听听这狐妖的说辞吧。别，小狐狸，刚才你都听到了吧？机会已经给你，你可要好好珍惜。是，多谢道长手下留情，小妖不敢有半分虚言。小妖名为白媚娘，原本不是此处的妖怪，只是路过此地，却发现志邦跟200年前与我有恩的男子一模一样。小妖见他颓唐落魄，当年报恩无门的我便禁不住想要安慰他，与他厮守，却又恐志邦知我妖羞之身而心生畏惧，故而只得施以魅惑之术。媚娘从没想过要害志邦性命，但是这师徒三人却欺上门来，不问缘由便大打出手。媚娘已是手下留情，一忍再忍，最后被逼无奈才望道长明察。我说过，人有人道，妖有妖图，他和你在一起只会受你妖气侵扰，时间一长，妖气侵入骨髓，命不久矣。你这不是害人又是什么？怎么会是这样？我们师徒何错之有？怎么会？枉你修行到四位之境，却连这基本的法则都不懂，让我等如何信你？媚娘一直孤身修行，300年来甚少入世，实在不知有此禁忌，请道长明鉴啊。诸道有误脑，老道确信小狐狸并无虚言。那么怀疑小子，你接下来要如何抉择呢？既然是事出有因，未造成什么无可挽回的恶果，我想还是不要再为难这位白前辈了吧。好，怀义小子年纪虽小却重情义，
明是非，能教出这样的学生，你那位恩师必是大才。道长爷爷谬赞怀疑了，惭愧。白媚娘，念你未酿成恶果，这次便不惩罚于你，但你不能再纠缠齐之邦，另觅他处修行吧。是，之邦，保重。好了，此件事已了，怀疑小子，带老道去看看你那个念念不忘的紫婉妹妹吧，兴许老道我能帮上一点忙。啊，道长爷爷肯帮忙真是太好了，怀疑谢过道长爷爷。嗯，到时候老道还要跟你讨杯茶喝呢。讨茶喝？道长难道是要……这小子走运了。道长，我女儿怎么样了？病爱并非中邪，应该是体内有转世记忆体日渐苏醒，与他本身的意识产生冲突，但是这个记忆体与令爱的神识盘根交错，贫道也不敢贸然出手。啊，那可怎么办？道长神通广大，难道也没有丝毫办法吗？连道长爷爷也救不了紫婉妹妹吗？返回你们来时故地，便能找到解决办法。道长果然知道我们……不为祸便无事。是，道长所言极是，穆凡山夫妇谨记于心，只是我们回不去了。婉儿妹妹不怕，我们再想办法，一定还有其他办法的。对了，朱大屋，还有朱大屋。啊，这是什么？小子莫慌。婉儿好像脸色好多了。令爱体内的记忆体被这小子给吸过去了，但是这小子体内居然空空如也，貌似被这小子给吞噬了。吞噬了？什么吞噬？道长爷爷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就是说你没什么事儿，而这小丫头也没事儿。太好了，太好了。真的吗？道长爷爷，婉儿真的没事了？多谢道长相救，此恩无以为报。你谢错人了，你该谢的是那小子，只是令爱受着一通折腾，身子虚弱，多养养就好。另外，贫道之前所说的话，望贵夫妇记在心里，好自为之。请道长放心，我们定会恪守本分。走吧，怀疑小子，去你家里讨杯茶喝，老道我口渴了。好，好啊。师父在上，徒儿齐怀义叩拜。师父，请喝茶。念你年幼，先传授你道法基础，待你成年后再回山门拜祖师吧。一派门规师才也跟你说了，切莫触犯。是，师父。小老夫人，贫道多有叨扰，见谅见谅。道长能收怀义为徒，是我们老齐家的福分，拜师宴已备好，请道长上座。道长请。客气客气。哎，这是我的，就吃一块，别那么小气。师父，徒儿的那位恩师就在这片竹林里。这里阴气浓重异常，原来是你恩师的栖身之所啊，鬼先生。那昨晚你对狐妖有那番言语，也就可以理解了。先生很善良，从没害过人，还教了徒儿很多道理。哦，是吗？那为师可要好好结识一番了。你先回去吧，为师自去拜会便是。
出来吧，难道要贫道动手把你掀出来吗？哎，别动手，我这就出来。哎，该来的还是来了。老道士，麻烦转告我那个学生，让他好好念书。道士，你动手吧。对了，我那学生就是旁边齐家村人士，名叫齐怀义，一岁时。打断一下，那个齐怀义今天刚拜我为师。那就好。什么？拜你为师？堂堂茅山长老虽然嗜好下棋，20局下来一局没赢，就你这水平可千万别跟那小子下棋，师父下不过徒弟，输了丢人呐。齐德，注意齐德。我说老鬼，老道我很佩服你学富五车，棋艺精湛，但就是这胆小的性格。谁说我胆小了？你这符箓本来就克制我。是你太弱了。明明是你太强了。明明是你太弱。你太强。你太弱。你太强。你太弱。你太强。你太弱。下棋我强过你。好吧，我认输。还是说些正经的吧。老道，我与怀义的渊源之前已经与你细说了，你担心怀义的身世有问题。能吞噬魔族灵魂能量的能力，这来历恐怕不简单呢。啊，这么厉害？这只是推测，等我查清楚再告诉你吧。功课没做完，鞭打100遍。孽障，敢放肆，看我收了你！救命啊！不要啊！原来是长梦啊！谁敲门？是朱大屋啊。怀义小兄弟，有件事得麻烦你一下。师傅，怀义来了。先生呢？怎么不见先生？无路？难道？先生都化成药丸了！先生啊！你小子瞎嚷嚷啥呢？先生，您没事。你小子希望我有事是吗？没有，我这不是怕您两位有什么误会吗？你觉得我们像是有误会吗？注意为人师表。不过老道，你这丹药真灵，现在大白天出来，我也不怕阳光了。你都活500年了，就算再弱的鬼修，靠天地灵气，早就可以化形了，更不要说区区阳光了。等我下次回茅山，给你找找鬼修的功法。好，鬼修功法。不敢说有朝一日得道飞升，起码也有自保之力。哎呦，就是说我也能修炼啊！来来来，老道，给我细说一下。要不我教您下棋吧？哎，保证能赢怀义这小子。哎，道长，拜托拜托。师傅，朱大屋他们要走了。他说想向您辞行。好，朱道友，贫道看你那对孪生徒儿小小年纪就掌握通灵，不知你师承哪位祖屋？韦前辈，晚辈师承勾皇一脉，但数代未能跟祖屋一脉取得联系。贫道与勾皇一脉的皮柳和青壳两位大巫在300年前有过数次交往。再见了。就是不知昔日老友是否健在。恳请前辈相告，晚辈定不忘此恩。我想那两位老友若还在，定会高兴你师徒前去认祖。下次见面，估计他们会被你吓一跳。为什么？我天启的徒儿，尤其是平庸之辈，
在这之后，我正式跟师父学习茅山道法，虽然过程比较痛苦，但是我觉得比起背诵先生说的古文要容易得多，而且还有婉儿陪着我，但他总是听着听着就睡着了。师父说道法和佛法一样，只渡有缘人，或许他与道无缘。庆幸的是，婉儿妹妹的病后来就没有再犯了，这样的日子让我觉得格外充实，很快乐。只是偶尔看到穆叔叔和君衣面有忧色，是因为婉儿吗？我要变强，要变得像师父一样强，这样才能守护身边的人。我不能忍受像那次一样，婉儿承受痛苦的时候，自己却束手无策。怀义哥哥，太阳要下山了，咱们回村吧。好的，婉儿。梨儿，慢点吃。娘，娘很饿。我可怜的孩子。小妹子对情郎情深，你莫负了妹。哎，大叔啊，还有多久到李家村呢？快了快了，过了前面那个山岭就到了。要不我再给你们唱首歌。别，求您了，您这都唱了一路了，还不带重样的。大叔你接着唱，我觉得唱得很好听啊。怀义啊，你们去李家村是干嘛呢？据说李家村闹鬼厉害，所以受人之托来看一下。闹鬼？请你们去驱鬼那是找对人了，你俩小仙女的能耐在这十里八乡可是很出名的嘞。怀义啊，跟你商量个事儿呗，能不能给叔几张符啊？就是求姻缘的那种。你看叔都这么大岁数了还打着光棍呢。哎呦，拜托了大叔，我又不是算命的。你们这是要去哪儿？回大人，小民正赶往李家村。居然是官府的人，而且还有修士。你们还是掉头吧，李家村最近有点不太平，大家加把劲儿，在天黑前赶到李家村。是大人。怀义，我们是不是得掉头啊？估计他们说的不太平指的就是闹鬼一事，我们就是冲这事儿来的，当然不会掉头，继续走呗。官府请来了修士，难道是鬼修在维护李家村？怀义，前面就是李家村了，只是怎么这么大雾啊？大叔，先停一下，不大对劲。是啊，这太安静了，这才刚入夜呀，连盏灯都没有，况且那些官爷不是应该早就到李家村了吗？没道理这么悄无声息的。好浓重的阴煞之气。怎么是你们呢？不是让你们掉头走的吗？大人，小民受长辈所嘱前来李家村走访远亲，长途跋涉的眼看就要到地方了，总不能半途而废，所以才斗胆行至此地。既然已经来了，那你们就不要乱闯，否则出了什么意外，休怪本官无情。留下两人看着他们，其他人我们再试一次。是。哎，敢问官爷，这是发生什么事了？你们咋会出现在我们后面？哎，邪门了，我们在这儿都转了好几圈，就是进不了村儿。啊？我们不会一直困在这儿吧？放心，这次跟我们一起来的修士不是说了吗？这叫鬼打墙，只要天亮就没事了。但是我们不会像上一批人一样吧？上一批人怎么了？你不知道，我也是无意中听到义成大人和南宫大人的对话，说是上一批人一个没回来，
所以义成大人让南宫统领带人来调查。看来南宫大人当初叫你们离开，其实是不想你们枉自送了性命。你们倒好，不当回事儿，枉费了大人一片好心。啊，官爷说的是，是小民不识好歹。那我们现在往回走还来得及吗？你想死就试试。我说你还是真够蠢的，南宫大人留下我俩就是为了保护你们的意思，这还不懂？再说往回走，这鬼打墙你能走得出去？是是是，官爷教训的是啊。应该是大人他们都回来了。鬼打墙吗？有点意思。大家跟紧点，别掉队了。但是大人，这个并不是村子的方向啊。慌什么，大师会带我们破了这鬼打墙的。你们三个快跟上。好，好的大人。牛车就这样扔这儿没问题吗？没事了大叔，人家的马不都扔这儿了吗？说的也是哈。那三人有问题吗？哦，应该只是平头百姓。我等如临大敌，他们却毫不紧张。真的只是平头百姓吗？怀疑哥哥，鬼打墙很厉害吗？鬼打墙，说穿了，其实就是障眼法。在我看来，这鬼打墙也就一张符咒就解决的事情。这么说，那修士的实力不怎么样呗？那怀疑哥哥，你赶紧出手啊！哎，看破不说破，别砸人家的饭碗。而且，我总觉得事情没那么简单。先看看再说吧。这鬼打墙的手段不会让人凭空消失，但是据说李家村确实多人失踪，看来必然还存在其他原因。我怎么灭了？哎，我的也灭了。我的也灭了。什么情况这是？都别慌，终于出现了。灭。这搞定了。哎，火把又烧起来了。我的也是。好厉害啊。浮夸炫技。灭个小鬼而已。用不着弄这么大动静吧，还摆造型就有点过了呀。啊，有什么不对吗？我觉得很厉害呀。看，那是李家村。李家村大人，鬼打墙被破掉了。进村。我去探探情况。每次都这样，就想让幻象傀儡符就一个人溜了。好歹人家学了朱大夫留下的巫术，又不会拖累你。哼，木木，又要麻烦你再一次配合变成怀疑哥哥的模样喽。不对劲啊，太安静了，一盏灯都没有。啊！大人，快看，这是人是鬼？慌什么，进去看看。你就是李家村长？那本官问你，前不久来此查案的衙差你可曾见到？回大人，之前曾有官差来过，但是什么？但是那晚之后就没回来，和失踪的村民一样消失了。消失了？怎么回事？他们是七天前到的李家村，在村里查了一天也没有收获，到了晚上说要出村周围看看，我当时拼命劝阻啊，可惜官爷们不听，然后就再也没出现了。李家村原本也算是太平之地，可从半年前开始陆续出现怪事儿，每到夜晚这田里的水稻就会莫名消失。大家一开始啊以为是小偷，就派人去蹲伏，结果派去的人跟着消失了。
后来水稻被偷光，以为这事就结束了，结果到了夜晚，村里开始有人莫名其妙的失踪。这事儿闹得人心惶惶，不但村里头有人失踪，不少路过李家村的人也。实在是没办法，我们只好报官了。没想到，糟了，大人，快叫外面的官爷进屋，夜里会出现那个东西，屋外会很危险的。完了，还是出事儿了。弟兄们都，这是饿死鬼。还我兄弟命来！去不得，千万别冲动。你拉我回来干什么？我要去给兄弟们报仇。你，这个饿死鬼太诡异了，不是一般的厉鬼。屋里安全些。在下很佩服您的实力，屋外那个厉鬼能让您都忌惮，应该很不简单。可是，在下好奇的是，您是什么时候贴了这么多符箓在门上的？小手段而已。安全第一，安全第一。但是这符箓并不能挡他太久，得想想别的办法。你说会出现的东西就是那个厉鬼吗？那村里人应该死光了才对。说来也奇怪，只要晚上不出门，那东西也不会进来害人。不进屋，这……外面有打斗声，难道还有兄弟还活着？是他们，是他们。你没发现那两个年轻人已经不在屋里了吗？啊，什么时候？看来他们才是真正的高手啊。外面好像很激烈。那要不要出去帮忙？你去啊，我会在精神上支持你。我们就这么干站着吗？我不介意你蹲着。之前老村长说这饿死鬼不会进屋子，这不合逻辑啊。为什么屋外危险，屋内却是安全的？难道屋子里有克制饿死鬼的东西？你在那嘀咕什么呢？可是我一点感应都没有啊。除非是我太弱了吗？不可能，这怎么可能？等等，外面没动静了。等等，别，似乎他们都不在外面了。那些尸体也不见了。这小鬼实力好诡异。什么？好快。还想走？饿死鬼吗？就让我超度你吧。被包围了，陷阱啊，有意思，那就一起超度吧。这些鬼居然攻击那饿死鬼，这是什么情况？长老们还真是多虑啊，这封印根本没有松动的迹象。哼，既然来了，那就顺便加固一下。书生派的狗杂碎啊，有朝一日我一定要偷进书山南门。老妖，你倒是出来啊。一个书生小辈也敢如此无礼，小子敢不敢报上名来？听好了，本少爷便是蜀山门下天才弟子莫飞云。怎么样，不服你倒是出来呀、啊！这口气跟当年的李奇峰一样臭屁，你应该是他的徒子徒孙吧？他还没死吗？住口！你这个老妖岂敢直呼掌门名讳？如我蜀山掌门者，死！
大言不惭，我被封印在这儿，就是因为你们当年杀不死我。小子，你是从哪里来搞笑的？是啊，我差点忘了我是来加固封印的。还得感谢你的提醒啊，老家伙。道法天地，不，乾坤借力。小子，快住手！不，你不能。这么多年，还是不能接受自己被封印的宿命。宿命，真是可笑。宿命是什么？啊，最可笑了。啊，之前我就在这附近嗅到了浓郁的阴煞之气，既然正事办完了，那么接下来捡来。开始狂欢吧。自以为是的小杂碎，等着吧，我马上就能出去了。只要那个饿死鬼，啊，这真是鬼打鬼啊！但为什么我总隐隐感到有些不安？难道婉儿有危险？突然停下来了，都看着我干什么？这股气势是